又到我们的开箱时间，我们这一次到底是什么？这个是好像是一个电风扇，哎，不对，它是 Fly Nova。那个，你知道去年有一个是掌上型的那个指尖陀螺嘛，对不对？这个呢是掌上型的飞行陀螺，会自动的转，然后自动的飞行哦，还可以回转过来。我们来试看看它到底是。长什么样子啊？它这边有可以显示 forward 是往前呢、啊，然后就是 backward 是往后，然后这里还有这个 QR code 可以扫，应该是到它的网站吧。好啦，看一下它到底有附什么东西好了。这个是找鸟啊，找鸟，找鸟试玩，哎，看看。OK， 它后面这个呢是它的这个说明书啊，说明书 ，user menu， 噔噔，全部都英文的，所以英文不好的人可能就要自己 Google 一下了。那它这边有大概教你怎么样的使用，那它充电是用这个 USB charge， 然后。它可以飞回来，然后怎么样不能操作这样子 ？OK， 然后它还有附一个 USB 线充电用的 ，OK， 然后再来是这个，哇哦，看到没？哦，然后呢，它这里有个开关，这里有个开关 on and off， 然后充电的在这里，这个 charge 插进去就可以充电。看一下它这个，按一下 on 的时候，它会亮哦，哇，还会闪哎，所以它旋转的时候会怎样？这样旋转，它如果在飞的时候是这样旋转，然后它会闪。晚上也可以这样玩，然后玩，然后它就是比较不会不见哦。哇，好棒哦，跟之前的不太一样。哦，转了转了转了转转，超快。哎、欸，它有这个风向哦，没有，然后就很像，就很有风哦。你看，哦，哇，七彩呢，哇，好疗愈哦。这个要出去玩才好玩啊，哇，不同的灯呢、啊，吼吼吼。好凉哦，冬天这样吹还蛮凉快的。哇，这怎么飞啊？这可能要站起来玩了。